哇，赶快看过来哦！昨天呢，我就跟大家预告了，我会出现在台中。我出现在台中，那昨天介绍是心想道，现在呢也要介绍另外一家特别的饭店喽。有没有看到这边是台中的转运站，也就是火车站这边，所以交通呢绝对是方便到不行的，走路就可以逛街，轻松的逛街，还可以逛百货公司哦，都可以哦。而且呢，你看一下这边，绝对是你要采买、要吃饭，样样都非常的方便哦。来看一下，这边是转运站，对不对？转运站这边，那前面呢，我们看过去，前面这边这就是火车站了。哦，前面现在这边还有那个造景啊，那一棵树啊，椰蛋树，这个就是火车站。目前这边有一些耶诞节的活动在这附近举办，都在这边哦。所以有没有很近啊？真的就在火车站的前面哦。那我们现在会介绍有2间饭店，先介绍其中一间，哦，他们是同一家关系企业。那我现在介绍这一馆呢，是全新落成、热腾腾的，9月20几号才落成的哦。所以到目前为止的话呢，是非常非常新的饭店，是跟婴儿一样新的饭店哦。而且它有特殊的地方，我要跟大家介绍，是因为它除了地点好以外呢，刚刚有看到我放的照片吗？我们放的一些照片就是这里的照片啦，我看一下，挪威森林行旅3号。为什么说有3号呢？因为他们家有很多间。那你们现在看到的是3号挪威，有没有看到这个花彩？刚刚全新落成的挪威森林行旅3号馆，不用担心停车位的问题。你看对面这个停车场有没有很大？整个它都可以停。那再来是转运站，转运站的楼上也是他们都可以停车，全部是他们特约的厂商，停车绝对没有问题。有没有看到车水马龙？哦，有够热闹的地方，有够热闹，绝对是便利到不行了。因为很多人问我说，那我去台中如果没有开车怎么办？哦，这个需求其实很多人提出这样的需求，那这个时候呢，这个饭店绝对符合你的需求，绝对走到火车站呢来看一下，就这样，转运站在人门口，转运站的门口，那火车站就是在前面，哦，绝对走得到，绝对都走得到咯，非常方便。那说了这么多呢，我们要看一下房间的部分，停车场也解决了，交通也帮你解决了，哦，再来我们就看房间的部分哦，停车场不用担心，全部有特约的停车场，哦，他们对面就是直接的停车场，也不用走太远咯，过马路就是停车场了 ，OK 的。那这样子爸爸就不会有问题了，对不对？哦，那看一下这个吃饭呢，我们在这边吃的是很特别的，会给你们吃简餐的套餐哦。套餐的早餐是用简餐，他们自己的餐厅，那自己餐厅也有对外卖哦。像这个有沙拉，有看到这个沙拉，鲔鱼沙拉，然后这个生活鲔鱼堡，有看到白酱蛤蜊的意大利面哦，这个都是你们有机会可以吃得到的。如果有人从台北骑 GoGo 来，那可以充电。骑 GoGo 无聊，他说我们家大爷很好笑，叫我看那个 GoGo 啊。他说如果人有胆给我从台北骑过来，这边还可以充电。他说叫我告诉人，旁边有 GoGo 的充电器在这边。好，旁边就是 GoGo 可以换电池的地方咯。好，看过来这边的话呢，我们这边呢吃的东西就是类似这样的东西，我们看一下。好，吃的东西会吃像这样的东西哈，也是蛮多人喜欢吃的哦，养生的一些哦低热量的简餐。那早餐也会吃像这样的东西给大家，好，配合这样的东西。那我们看呢，进来喽，看一下啊，可爱的娃娃在迎接你们啦。我们现在是在挪威森林的话，这个呢是全新落成。它9月20几号才落成，全新的哦。而且呢，你会觉得它餐厅很漂亮哦，是那种网美风哦。还有再来呢，中庭的一个小小的地方，也可以让你们打卡的。晚上点灯也非常的漂亮，餐厅是走网美感觉的。早餐呢也是在这边吃的，在这边吃。那我刚好跟大家讲，早餐的话呢会做套餐的，让你们选择套餐。网美餐厅，你看我们家小孩在这边，大爷在这边，哦，这是网美风哦。我们看一下后面的话呢，这边也是，然后这边呢，晚上的时候呢，这个灯全部点起来会非常的漂亮，可以在这边拍照的。那一楼的部分呢，它还有一个自助的洗衣，重点是免费的。
好，看一下洗衣免费的空间在1楼这边哦。一般都是投币啦，50块钱的。那它这边是洗衣、烘衣都是免费的。你们看，洗衣、烘衣在1楼的地方免费的哦，免费的哦，赶快记起来哦。因为有时候我们出去玩比较多天的时候，难免有这个洗衣、烘衣的需求。那一般来讲，烘衣50块钱。洗衣50块钱，还不见得烘得干。那这边的话是不用钱的，如果说你有来的话呢，赶快记起来，不用钱的咯。好，再我们看一下，这是完美拍照的地方，就是这个，好，外面可以让你们拍照打卡的漂亮的造景。它晚上你看都点灯起来的话，彩色的灯光会更漂亮，在这个1楼的地方啦，餐厅拍照的地方。那我们等一下会跟大家介绍房间的部分呢，他们家分别有3个楼层，有3种风格，一种叫做工业风，一种叫欧洲风、工业风，现在走那种工业风、欧洲风，那另外一种呢就是文青风，我把它取名叫可爱风。像我今天呢就是睡那个可爱风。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房间的介绍咯。走楼梯也可以上去嘛，对。我们走楼梯上去好了，走楼梯，我们走楼梯，我们1楼1楼的介绍好了。这边有楼梯可以上去哦。这个小朋友你在干什么？偷偷用爸爸的手机。好，我们走楼梯上去介绍房间咯。它有电梯，只是我觉得我从2楼开始介绍，所以我就走楼梯上来咯。好，现在我们给大家看的是201，刚好走上来。为什么？刚好就在这第一间，我就直接走上来了。201，眼睛赶快注意看一下咯。好，这个就是有噱头的房间，有噱头的房间准备打开了。201哦。这个呢，风格呢，我们看一下，这个叫做欧洲风。好，有没有？有水不？欧洲风，2楼的风格呢，全部叫做欧洲风，漂亮吧？你们知道它背后的图腾啊，它是好像说是哪个牌子的那种名牌的那个叫什么机械表，背后的图腾，来我们近看一下好了。它背后的图腾是那个什么名牌的那个机械表。重点是什么呢？为什么说这个房间呢很厉害呢？来，准备哦，看好咯，这个厉害啦，有没有？有没有？是不是小孩喜欢的元素呢？亲子的最喜欢住这种房间，这种感觉。小孩子因为平常呢在家里哦没有住过这样的房间，所以出来的话呢就觉得哇，这个房间好特别哦。像我们家那两只呢，今天可能就要抢谁是上面谁是下面了。到底谁要睡上面那一层呢？小孩子很喜欢这种风格的，上下铺的，平常家里比较没有住得到的。那这个风格呢，叫做欧洲风。赶快笔记起来哦。这一层楼来，我们记一下，2楼叫做欧洲风，所以包含4人、2人，它全部会走欧洲风格的。那这边的4人房呢有浴缸，2人房没有浴缸，4人房有浴缸的哦，哈。这个是小朋友喜欢的上下铺的风格，然后它灯就很漂亮。然后这边看过去，刚好是刚刚我们说的可以完美打卡的那个外面的中庭。它其实这个不是只有可以睡小朋友，它大人也是 OK 的。可以看到这床是非常宽，单人床加大的宽度，而且长度也绝对够。这个长度200公分是 OK 的了，这长度是绝对可以睡一个大人，不是只有小朋友哦，大人也是 OK 的哦。然后上面也是有美美的灯在上面咯，上面一样是一个单人床的床铺的位置，所以等于是可以睡到4个人家庭房。那这个风格呢叫做欧洲风，
可以看一下他们室内的话呢，非常赞，是妈妈们很喜欢的，就是不要有地毯。你看，而且他们每一层楼啊，包含啊每一层楼哦铺的这个瓷砖啊，风格都完全不一样。它变成2、3、5楼的风格都不一样，我会跟你们一一做介绍，你们赶快做笔记咯。喜欢什么风格呢？我们等一下来看看就知道。那我刚刚提到2人房呢没有浴缸，4人房就有浴缸，而且这边还有个穿衣镜，好，全身的穿衣镜在这边，全身穿衣镜在这里，有看到哈？全身的。好，再我们看一下呢，4人房的话有浴缸哦，是有浴缸的房间哦，很厉害的哦。所以都是集合了妈妈跟小朋友爱的元素都在里面了，包含没有地毯，包含这个上下铺，包含有浴缸，都是你们最爱的元素哦。全新落成型 biang biang 的房间哦，2个多月的房间而已哦，很新的房间哦。有浴缸的哦，哈，然后再来呢，还有免治的马桶哦。它不是每个房间都有免治马桶，好，所以你们可以看下去，看到底哪些房间是有免治马桶哦。但4人房是有免治的马桶的。你看，包含这个地砖也很特别，是不是不错啊？小而美啦，房间它虽然不大，但是我觉得是很特别，真的就是。我们喜欢的元素全部都包进来了，是不是有让你惊艳到呢？而且就在火车站前面呢，转运站的前面而已哦，停车不是问题，逛街吃饭也绝对不是问题，非常热闹哦。啊，又是你们喜欢的风格，全部中到你们喜欢的风格了。重点是，如果我们又很优惠的话呢，呵呵呵，你们又开始抢房了，抢房了。很不错吧，很赞吧。好，这个叫做欧洲风。那我们介绍一下欧洲风的2人房。来，现在是欧洲风的4人房。那我们介绍啊，对，还没介绍完。这边呢，他们家也非常贴心哦，冰箱迎宾的，来迎宾饮料不用钱的，哈，非常大方，完全。招待大家喝饮料，上面还有饼干，还有水，全部都是家庭房4人份的，都是免费的哦，免费的哦，非常的有诚意哦。我们是在台中的挪威森林的3号，挪威森林的3号哦，这边你看超有诚意吧？咖啡、泡茶、饼干哦，都有帮你准备了，全部都不用钱的呢，全部招待咯。那我们看一下同一个风格的2人房哈，同一个风格也是欧洲风的2人房，我们看一下。好，看一下2人房的话是209。好，你看这边也是可以拍照的。他们家还有一个特色呢，是这一层刚好没有了。楼上的话，这边会放一个明信片的地方，那免费的，他会在半年之后帮你寄出你今天入住写的明信片。半年后帮你寄出，提醒你要回来住啦，提醒你哦，好，半年后帮你寄出去。那我们看的是209的房间，209往后走，然后他们家还有个迷你健身房，2人房型的，2人的健身房型。好，我看一下健身房，我要找209，等一下哦。然后健身房刚刚讲的这边2楼的健身房在这里哟。健身房在2楼，就在2楼的地方哦。然后这边有免费的水哦，可以自己取用的水哦，毛巾也都帮你准备的非常贴心哦，可以在这边取用水哦。好，那我们看一下209的话，我们刚刚说这一层2楼的话全部是欧洲风，所以2人房它也是走欧洲风格。它2人房它就是没有浴缸，全部是淋浴的。也是这样的风格哈，它是欧洲风，但这个2人房比较特别，是它的背板变成电视这边了，欧洲风跑在这里了。听说也不是，就老板觉得这样 OK， 觉得喜欢这样子，它背板变成这边，
这是欧洲风的2人房型。一样呢，我们今天跟大家讲说，他们家是不用地毯的，是地砖，而且呢，每一层的地砖风格完全不同。好，这是属于欧洲风的2人房型。那2人房的话，我刚刚说过了，他们家是采用淋浴的拉开推门。好，这边可以看到淋浴空间，新亮表的饭店，全新的饭店，热腾腾的哈。完工才2个多月。我们现在是在台中火车站前的挪威森林3号，挪威森林的3号哦。等一下还有另外一馆也是在他们更接近，就直接是正对面。好，我们现在是在火车站。往前走大概走2分钟，但是另外一馆更厉害，就直接是正对面。等一下还有一馆哦，还有一馆哦，它2馆的完全不同。一馆的话呢，房间是比较大间的，我们会陆续跟大家介绍这2个馆的差别哦。整个是走它这个叫做欧洲风的风格，欧洲风。它房间是小而美啦，就是有设计感的。现在很多人很喜欢走那种设计感的。好，那我们现在看完了这个是叫做什么？欧洲风，对不对？好，另外我们上去看一下，那个叫做什么？另外2楼3楼。好，我们看3楼另外的风格咯。我们刚刚讲过了，刚刚这个叫做什么？欧洲风。那我们再往上，3楼的话呢，就是他们所谓的应该说文青风，但是我觉得是可爱风他说是文青风，我叫做可爱风。我们看到底有多可爱呢？我今天是睡在3楼的可爱风里面。好，我们看一下我的房间哦。今天我要睡是这一间。好，看一下这一间呢，就是301，他们说是文青风，我把它取名为可爱风。你们看一下是什么样的可爱方式呢？喜不喜可爱呢？到底是可爱还是文青？你们觉得呢？来，你们觉得是可爱还是文青？是不是很可爱的房间，对不对？今天呢，这就是我们今天要睡的房间咯。好，最厉害就是这个小朋友喜欢的双层的床。他们说这个叫做文青风，我叫做可爱风。他房间你有看到吗？他们就固定有一个抱枕，都是可爱的抱枕。每个房间不太一样，而且他们不仅每个楼层的风格不同，它连地板，这个地板瓷砖完全都是不一样的风格。是不是很可爱呢？你看有没有？是不是完全中到小孩子喜欢的？超可爱的房间。喜欢吗？你们喜欢吗？赶快热情的表达喜不喜欢，有关于大家的房价问题哟。我喜欢这个灯我好喜欢他们家那个灯，我觉得我喜欢彩色那种感觉的灯。你看上面这个灯也很可爱，我很喜欢那种5颜6色、鲜艳一点的颜色的。然后这个看出去就是刚才我跟大家介绍1楼的中庭的部分。他们家灯光呢，我觉得就是亮的，就是我喜欢那种偏亮的。是不是很可爱呢？有没有？小孩子喜欢吧？
可爱风，他们说的是文青，那我把它觉得是可爱风咯。是不是很赞呢？有没有喜欢呢？电视也是大台的。那一样刚刚讲过了，他们房间的部分，4人房的话呢，都会有招待4瓶的饮料，2人房是2瓶的饮料。对不对？这个都是免费可以喝，不用担心，免费的哦，免费的最好了。好，上面也是都是免费招待的哦。新 biang biang 新饭店，全新新 biang biang， 热腾腾的。那一样跟大家讲过了，4人房有浴缸，2人房没有浴缸，4人房有浴缸哦，然后免治的马桶哦。所以你会发现，4人房有免治的马桶，2人房是没有免治马桶的。4人房有免治马桶哦，小朋友最爱的浴缸咯。完全是走那种现在很流行那种所谓的文青啦，他们是文青设计感的风格的。现在讲究是设计感，新潮的设计感。它的2人房呢也是一样，都是走同样的风格，它就是整层。如果刚刚2楼你们刚刚看到的是欧洲，它就全部是欧洲。那如果我们上来3楼，啊3楼是走这种文青风、可爱风，它就全部2人房、4人房都是走这样的风格。好，那我们再看一间2人房的可爱风吧。我给它乱改名字，它是文青风，我改成可爱风。我们再看一间2人房。好，2人房的话呢，会是在几号呢？我看一下311。好，311的话是往后面走，一样同样的风格，只是要变2人房的感觉，到底是什么样的感觉呢？311，它每一层楼呢，这边。转角这边呢，也都会放了一个饮水机在这里，饮水机哦。然后刚刚健身房那边也有瓶装的水哦，赶快笔记起来哦。健身房有瓶装的水可以拿哦。311，这边看下去就刚刚介绍的那个1楼的中庭，王美中庭那边可以拍照的。然后这边有个旋转楼梯。这是类似逃生梯，但是它主要做成旋转楼梯，很漂亮旋转楼梯，可以走出来外面的。好，这是旋转楼梯，它是属于那种室外的逃生梯，然后可是看起来从外面看很漂亮，旋转式的。好，那我们可以介绍了311就这边。好，刚刚说的只要是1层楼风格都一样，所以3楼它一样是走所谓的可爱风，我所谓的可爱风文青风。好，2人房也是这么可爱哦，可爱吧？2人房，可爱的2人房。它的床呢，就属于标准大床，标准的就没有加大，标准的。你们觉得是文青风还是可爱风？我觉得是可爱风。后面一样，他房间呢小归小呢，但是麻雀虽小，五脏俱全，该有的也都有了。那毕竟是在火车站前面呐，当然是寸土寸金咯。这边还有个全身的穿衣镜，那采用开放式的衣橱吊挂在那边，衣橱开放的。好，我们看一下厕所的部分呢，就跟大家讲的2人房的部分呢，一律都是使用2人房的话，就是一律都是只用淋浴式的。那2人房的话就不用免治马桶，2人房是没有免治马桶的，4人房才有免治的马桶哦。可以发现他们地砖就是每一层楼的风格都不一样，
总共有3种风格给大家。这个就是可爱的可爱风、文青风咯。那我们再看一种风格，叫做工业风，还有一种叫做工业风，我们一起看过去吧。跟我一起看一下工业风哪里不一样咯。工业风我觉得也不错耶，然后看一下工业风的话呢，我们要往上再往1层楼。刚才说我们现在3楼的部分是文青可爱风，现在要去5楼，2、3、5，我们要往上爬上去1楼的话，就会看到工业风咯。好，那这个刚刚说名片明信片在这边呢是拍照的哈，然后记得可以写一张这个明信片寄给你半年后的你，他半年后帮你寄出去明信片，然后楼下有邮筒，写一写之后呢，你就去邮筒，完全免费的哦，免费的，而且也可以寄给外国的朋友也可以哦，他会在半年之后帮你寄出去，所以在半年后的同一天，半年后的，比如说你这个月是几号啊？你半年后6个月之后你就收到了，也可以寄给外国朋友，完全是免费的服务哦。好，我们再上去看一下工业风。5楼的话就是工业风咯。好，那5楼的话，我们一样是看501。为什么这个时候呢？因为今天都是客满的。我们不早点来是不行的，抢在别人还没来住进来之前，赶快拨一拨吧。好，这是工业风的4人房型。工业风跟刚刚的感觉又不一样，但基本上格局是长得一模一样。你们喜欢哪一种风格啊？你们喜欢哪一种呢？留言一下，留言一下，我看大家喜欢是哪一种风格呢？如果为了小孩子的话，我就喜欢可爱风。但这个风格也不错，这个叫做工业风。嘿嘿嘿嘿，我把它翻面了。现在看到呢，是我们在台中火车站前面的新开的饭店，叫做挪威森林3号。它前面呢，其实它正前面就有一馆叫做1号。那我们现在开的是新馆，新馆叫做3号。那3号这边有个特色房型，就是像这样的家庭房的话呢，它会有上下铺的设计的房间是比较特别的。那有些人小朋友呢，他觉得他没有住过这种房间，就会非常开心，非常开心。那生2个呢，就会抢上下铺咯。那这种风格叫做工业风，它地板也完全不一样的地板感觉。4人房就刚刚讲过的一样，是有免治的马桶，还有浴缸的哦。你们喜欢哪一种呢？这种风格的厕所感觉好像又更亮一点点感觉。它只要是4人房的部分呢，它就是这种一大床标准的一大床，然后呢再加上这个，就再加上这个上下铺。它4人房都是采用这种上下铺的设计。那2人房的话呢，就看到一张床的设计。总共分成3种主题。那床头这边的话呢，也都有插头哦。现在的3C很重要哦，床头这边都有两边
床头的左边、右边都有插头的设计，不用担心哦。好了，你们介绍完了，总共还有一种工业风的2人房，对不对？好，我们再去看看工业风2人房咯。它基本上风格2人跟4人的话，就同一层楼都是一种风格。那所以它是采用那个床头背板去区别来是什么样风格。来，我们看一下，如果是5楼的话，507，好，507哦。好，507的这个是要工业，哦不是，这个是对，工业风的2人房，507是工业风的。现在看到呢是挪威森林3号工业风的2人房。2人房的话跟4人房差别在于就是淋浴的空间，淋浴的。这边的特色呢，就是基本上吃饭、逛街都非常方便，交通完全不用担心，停车绝对没有问题。不开车的人呢，直接坐车就可以到台中火车站来咯。之前就有问我，很多人问我说没有搭车的真的是比较不方便，所以他会比较在乎说有没有什么就是直接等于是下了车就可以住宿的地方，他不用拖那么久的行李到处去拖，然后放了行李之后呢有个睡觉的地方之后再来好好的逛街。这个就是你们要的，就是在火车站就在火车站而已哦。台中火车站，挪威森林3号。现在大家看到这是工业风的2人房哦。OK， 所以总共你们看到刚刚有6间房间，3种风格，6间房间都已经大公开了。那1楼的话呢，就是一个完美的餐厅，也是早餐的地方。那早餐这边的话，采用的方式是属于套餐的方式来出餐的。那另外一馆的话呢，另外一馆1号的待会介绍的话，它那边就是自助餐，2种风格不一样。到时候看你们自己喜欢哪种风格咯。OK， 好，那我们现在3号这边的房间的部分都介绍完毕咯。那待会呢，我们还会再去1号的话，就直接在火车站对面，就是1号的地方咯。那1号挪威1号的话，我们待会晚一点会跟大家做介绍。现在你们看到的就是我刚刚跟你们讲的写明信片哦，记得写一张明信片，半年后呢他们会帮你寄出去，完全是免费的哦。写完之后呢，记得拿去1楼的邮筒把它投递出去，免费的服务，他们的会帮你做的就是把你半年后寄出去的。OK， 好，那我们介绍完毕咯那我们待会继续别的介绍哦，我会call你们来看哦，等等我哟，拜拜。